来，这个泡泡给你。哇，夫妇你真厉害，吹的泡泡不会破。其实你也可以做到。你看，这是最新发明的纳米胶，只要剪下一小节，把它粘在吸管上，用吹风机加热一下，就能吹出不会破的泡泡了。真是太神奇了！看你长得那么可爱，这个就送给你了。谢谢小丑夫妇。好了，快回家玩吧。哇，弟弟，你哪来的纳米胶？都怪你跟我说话，害得我泡泡都憋了。小赛，你怎么一直咳嗽？哥哥跟我说话，害得我吹纳米胶的时候吸了一口气，现在嗓子好疼好难受。纳米胶有毒，不能用来玩。怪不得你每次都不同意我买。我是不是要中毒死掉了？那倒是不会，但是你把有毒的气体吸进去了，对身体总是有害的。纳米胶不但有毒，还含有甲醛，以后还敢用来吹泡泡吗？我再也不敢了。